灰灰来喝水了。来上来，乔治，乔治，上来，这儿，这儿。吃饱了没有？吃饱了？嗯？我给你们说啊，这个狸花猫啊，它以前的毛是非常长的，特别长。后来之前给我那个人把它剃了，把它毛都剃了，除了尾巴上没有剃，其他地方基本都剃了。现在长出来了，但是还没以前长。以前特别长，以前的毛应该就和尾巴上吧，我也是从照片上看到的。待会儿给你们放照片，让你们看看乔治小时候的模样。我这里没有视频，我这里只有他小时候的照片，还是之前那个群友给我发的。来这儿，来上来，来上来，来这儿。掉跑了。你吃一个给他们看看是不是啊？给大家介绍一款那个眼药水吧。我在之前的帖子也发过。乔治有一天他的眼都睁不开了，有一只眼睛里边一直流那个浓色的那个液体。当时我可担心了，但因为疫情的情况，宠物店也没开门，当时没办法，自己就去药店买了这个，这个应该是绿霉素滴眼液，这个是2块钱一瓶，很管用。给乔治大概就是用了2、3天吧就好了，是不是，乔治？现在又恢复了，是不是？看这2只，灰灰和小白，平时一般不叫唤，一般不叫。乔治整天都是喵喵喵的叫，我也听不懂你说什么呀，听不懂你说什么呀。小白、灰灰他们可能能听懂，但是他们也不告诉我呀，